中讲美国若唔解除船海限制，因就无爱开放航母自海峡。话美国讲要查扣所有甲伊朗相关的船啊。大甲马进乡昨昏去甲中华接界民众唔烧让起卡动手，有3个警察受伤，也甲2个惹事的嫌犯抓起来。新北铁道马拉松有选手吐血抢救也未成型，医生提醒走表若是胸坎杂杂无爽快，就要赶紧休困。各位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4月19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丹妮。大甲马进乡的活动是闹热滚滚，乡顶骹人是吵。不过昨昏半暝，马祖的新桥去到中华。接界民众大概是唔烧让起卡动手，造成3个警察受伤，而且甲2个现场惹事的嫌犯上班。嘛，呼吁民众都要较冷静咧，对马祖进香是欢喜心的代志，唔通阁去冤家。几个月前，柑仔这3个查甫人，敢若是为了要接救伫自强罗富郡甲维持秩序的警方发生屠杀的冲突，出手拍人，混乱中有警察受伤倒伫咧涂骹。台中大家镇南宫辽境进行活动，马祖乱甲18项进入彰化市区，连续3年无暴力事件的纪录破功。因为形成的5家冲突事件影响，马祖乱甲伫警方安排40位有流刀加大军刀专长的教官做机动应变队护驾。19透早1点45顺利通过冲突一级战区的民生地下道，是2年来上晚的纪录。结果拄行出地下道，又有人因为屠杀而相拍。2个查甫人互相指控对方拍人，好佳在是互警方粉碎，冲突无扩大。庙方希望民众冷静，体谅警察的辛苦，要接救光桥拢会使参详，莫搁发生暴力事件。咱要来光马祖也好，你都参详，大家拢光会着，啊莫用安尼，反正这几个安尼舞落大家大家一人2粒大，我们会慢慢讲。呼吁大家啦，不要这个事情不要再发生了哦。彰化警方讲，接救的冲突造成3个警察受伤，其中彰化分局信消的警察队长片骨断去，当场用现行犯逮捕攻击警察的4单的查甫人等2个闹事的人。伫4单的查甫人身躯顶查到毒品、咖啡包加气粉，检警全面调监视器，扩大追查涉案的人。那必要的时候啊，这个同仁授权同仁用强制力要来确实来排除。警政署强调，已经通令台中、彰化、云林、嘉义等辽境沿线警察机关强化安全维护机制，绝对无用准暴力攻击、挑战公权力，会将这个4单的查甫人依照妨害公务、伤害、妨害秩序、加毒品等罪嫌移送法办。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新北铁道马拉松的比赛，今仔日起过，有一个47岁选手身体无爽快。伊规个人全安尼疲累吐血，当场是无喘气、无心跳。急救了后，目前也唔知人。医师提醒，运动走表若是胸坎杂杂喘袂起来，一定要赶紧休困。庆声响，比赛开始。2026新北市铁道马拉松接力赛，19伫康阿寮加上北区进行。因高山出意外，有一位47岁男性的参赛者，经过冷门大桥时阵，身体无爽快，倒伫咧涂骹吐血，无喘气、心跳，边仔人赶紧通报。经查，该名个案已于第一时间由救护人员及时处置，并随即后送医院急诊。目前在医院接受密切观察与治疗。待会救护人员到现场了，看伊无喘气、心跳，赶紧急救，初步恢复心跳，先送去奥地保健站初步治疗。患者医院唔知影人，经过医护人员完成插管治疗了，转送归人长经病继续救治。马拉松意外事件常常发生。2025田中马拉松，有一位62岁男性，走到一半，规身躯软到昏倒，无喘气、心跳，好佳在急救了恢复心跳。如果在路跑当中发生胸闷、胸痛、喘或是异常的出汗等等，应该要立即停止，甚至赶快休息，注意自己身体的状况，以免下一秒就可能造成晕厥
或甚至意识丧失，或是所谓的心脏骤停等等的现象。天气愈来愈烧热，医生讲汗若流伤多，身体会脱水。这个时阵肺也会降落，身体脱水时阵也可能影响肺液循环，造成肺伤高、流动性变歹，也可能会产生肺甲等肺管的意外事件。除了爱做好防拍以外，也要加啉水，注意家己身体状况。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伊朗当地时间10日下晡宣布，搁一届封锁核武自海峡。因讲除非美国解除船海限制，若无因嘛唔放手。因那美国这边是拍算要硬拄硬，要来查扣所有甲伊朗相关的船啊。对于追踪船只数据平台 Marine Traffic 的动态信息来看，为咗船只到荷姆兹海峡了后，伊佫回航。荷姆兹海峡因为以色列甲黎巴嫩的停火协议一度开放，不过伫当地18日下晡开始，伊佫做伊朗革命卫队海军的封锁，也向两只想要冲破封锁油轮开火，逼这船只退回去，互印度、法国这几10只商船赶紧越头避险。美国总统川普认为伊朗想要借此来威胁卡油美国，不过伊朗政府讲，美国继续封锁伊朗的港口是违反双方的停火协议，美国必须解除海上封锁，若无未重新开放荷姆兹。الان اینا 2 روز 3 روزه آمدن محاصره کردن. محاصره یعنی چی؟ یعنی همه بیان برن ایران نره. عجب تصمیم ناشیانه و نادانی. 对此，美国媒体《华尔街日报》报道，美国官员讲，美军已经准备升级封锁行动，会伫未来几天扩大对伊朗的海上封锁行动到中东以外地区。有计对伫其他国际水域帮助伊朗的船只来进行扣押。伊朗外交部发言人巴格赫里是伫当地19天尾讲，伫美国甲军事力量带入海峡周围开始，荷姆兹无搁再免费通行。美国媒体 CNN 报道，有伊朗高层讲，未来会互愿意支付记录费的船只优先来通过荷姆兹海峡。و همه اونهایی که از اینجا میخوان برن همه برن ما نریم مگه این امکان پذیره؟ من گفتم که اگر محاصره رو رها نکنند حتما تردد در تنگه محدود خواهد شد محدودیت روش خواهد اومد 随即个荷姆兹海峡搁再做着管控封闭，美伊谈判也未结束，最后中东局势搁再变甲不飒飒。公司新闻，但是东编译。美国、菲律宾等等7个国家20日要伫咧南海军事演习，到时会有7个国家参与，17个国家做观察员，规模是有史以来上大的。因为日本的军舰驶过大海要去演习，中国是真无欢喜，直接甲监控的画面公开。另外有学者分析，今年的联合演习展现各国反制中国伫南海的军事扩展，咱台湾应该爱争取加入。美国、菲律宾经并经联合力量演习，20日伫南海进行。这边有澳洲、加拿大、法国等7个国家参加，也有17个国家的观察员，总定以来上多。上互人注意的是，日本第一便派战斗部队参加，动员1400位官兵、3台军舰，也有6支反舰飞弹部队。日本护卫舰雷号17也通过大海去参加演习，达到中国的红线。中国表达强烈不满，先公开监控日南的画面，也搁讲伫东海进行联合战备巡航，相关科学局势紧张。学者认为，这边演习的目的是要挑战中国的南海主权。因为日本进前大部分拢是参加人道救援，这边煞演练海上打击。配合美国总统川普讲，美国盟友将会加大伫印太地区的防御力。整个南海的这个问题啊，已经不单单纯是菲律宾跟中国之间的一个问题，而是被国际化整个国际的这个参与。即使美国啊正忙于这个伊朗的这个战争，那这个历年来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军事演习啊，并不受到影响。因为南海情势牵动大海和平稳定，学者认为台湾应该争取参加，表态愿意为科学安全尽一份力。另外，美国华府帝国战争研究所发布中国甲台湾强势竞争，警示讲共军常常用小型船想要规避国军的监测，演练必须进入台湾各地红色海沙波。中国可能藉由快艇输送特战人员、情报人员，渗透进入台湾遂行破坏，或者是各种心理战的这种特种作战手法。报告也点出，北部的8里海沙波、淡水海沙波容易和共军登陆，国军伫汉光演习拢有设作战练，去年也演练爆破，防止共军突袭。学者认为，台湾应该提悬侦测能力，反制中共用小船渗透。记者综合报道。
中国宣布回台10项措施了后，全国商总明仔按说要招产业的代表对这项措施来发表意见。因内陆委会是发声，叫大家唔通去互中国施压。电视会了后，中国宣布回台10项做法，伫坚持叫你强小针对 AN 开放农渔产品输入。不过，像往来正做台湾这个外销的供应，伫110年互中国禁运了后，就甲外销的市场转往日本、加拿大、南韩这国家，得到真好的成绩。农粮署也表明，往来产地继续稳定成长，比中国禁运之前也较好。114年都已经到29.08元，所以这样子来讲的话，是一年的比一年凤梨的产地价格都还要来得高啊。我们也不会排除任何一个可以外销的市场，但是就是说，我们都要知道，就是说，市场是有一个风险性。今年往来外销达到9422吨，销量甲往年差不多，无拄到阻碍。农粮署讲支持拍开新的外销市场，不过同时嘛要注意分散市场风险。因为中国呼吁全面恢复两岸直航航点，但好即阵无开放。自由行的部分嘛要先经过观光小量化沟通。对此，全国商业总会20要求旅行旅馆、食品、糕仔饼、水果、游览车这7大工协会产业座谈，引来外界质疑，是不是和中方施压，要对政府表示态度？回归到市场的这个自由机制，让这个航空公司自己决定，能赚钱的就飞，不能赚钱的就不要飞。如果中国必须透过施压工商团体出来表态，那就很明显的这一个所谓的10大惠台措施，以及郑丽文去见习近平呢，对台湾的经济其实是没有帮助的。陆委会或者民进党的人士是把商总的动作视为说是中共的间接施压，帮助中共来施压政府的话，那不过就是在自己人里面找敌人。商总强调是会经各界意见，不过陆委会证实，产业界受到中方要求，表示态度支持，呼吁相关工会爱顾着被利用，正做对政府施加压力的工具。王定宇指控中共利用以商逼政的旧手段，也王宏美是批评政府操作空中保台，无爱插观光产业的施压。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早起，伫咧中华丰苑有2个人去吐蚵仔，因为无注意到时间甲流水，煞去拄到大楼，而且这水是因甲横坎遮尔啊悬，加在附近有人看到，是赶紧研究起来。2个民众甲蚵仔平游条条伫海的普节点者，19早起10点外，海巡人员伫中华关丰苑南蚵仔道这片海中进行叫人离开的任务时，意外发现2个人伫海内，由海水已经到横坎啊，情况是真危险。将身起來，將身起來！機會將身起來！來，抓住他手背！民眾無注意這個海潮，潮佇蚵仔道定定發生。舊年10月有遊客開車來到中華王景的海岸，直接騎佇福寶蚵仔道白點檔，海巡輸車、蚵仔車業者來支援，才法度順利離開。因為根據中央氣象署海潮預報，豐苑沿海19即天伫11點51分左右會達到流電。四倍民眾甲四輪的越南移工2個人，敢若因為頭一擺去撿蛤蟆啦，唔知影海潮變化掉佇遐，加在海巡人員甲附近漁民趕緊來救人。小艇组与邻近友好农民抵达民众受困处，合力将人员救起，并安全带返岸际。经救护人员现场检疫处置后，由方院消防队将人后送医院就医。2个人有小可切着伤，尾也送去莅林基督教病院救治。海事署提醒中部海岸海潮差异真大，民众伫做水域活动一定要注意天气甲海象变化，确保自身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我来看嘉义 BRT 公车18发生有查某乘客，哪像是去互查甫乘客性骚扰。司机一听到了后，是随甲车门锁起来报案处理。妇女团体认为讲，若是拄到性骚扰，就要勇敢主动，大声喊救人。也若伫咧边仔的人，嘛会当赶紧斗相共，互这个歹徒防抓起来。公车停伫单车的所在后壁，还有一台警察车，人客拢落车。原来是嘉义 BRT 公车18传出，敢若像是性骚扰事件。有没有性骚扰？就女生自己说的，他跟我说。一个大约18岁查某囡仔讲，伫车顶互一个要活80岁男性的老人骚扰，所以赶紧甲公车司机讲，为了兼顾人客安全，司机赶紧甲车停到站牌，甲车门关起来，通报警方到现场来处理。这个女生客人就过来这边跟我讲，然后哭得很伤心嘛，对，哭得很伤心，然后说一个戴墨镜的老先生说
经过他的时候，这样好像摸大腿，报警后就停在这边，然后请警察过来这边处理。经查系少女被害人搭乘公车期间与萧姓男子发生纠纷，致被害人身心不适，并由公车驾驶协助报案。全案讯后依相关法令移送侦办。详细纠纷原因也等待调查。公车业者是安排转盘车协助其他人客来转盘离开。有大众文书工具定传出性骚扰事件，妇女团体呼吁拄到疑似性骚扰，爱勇敢阻止对方，也是大声讲话，引起别人注意，让对方唔敢搁再动作，所以赶紧去甲司机讲，也搁有报警处理。大声的说出来说，你为什么这样碰我？或者是说，找身边的旁边的人求助，我要出去，我要下车，结果类似这样的方式，然后引起其他旁边的人注意，因为旁边人的关注会让行为人的部分，至少他在行为上面来讲会较收敛。妇女团体也呼吁，若是身躯比其他人拄到疑似性骚扰，莫当作无看的协助，一直注意这个敢若讲性骚扰的人，让对方唔敢搁再乱来，甚至会使甲双方隔开，并且报警察。打造一个袂使用啉性骚扰的有性环境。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咱来关心，翡翠水库这边是提出电1度14.6块，台电嫌伤贵，目前是要超袂好势。咱学者讲，台电若是拒绝翡翠水库的提案，热人供电也无够，对企业电倒是较不利。翡翠水库管理局提出，河水补偿费加收1栋3块，严过台电甲北市府双方无共识徛伫遐。台北市长蒋万安19受访问讲，台电若有意思要议价，翡翠水库也愿意讨论。那耗水费的费率也是中央经济部所定的标准，所以台电如果有意愿来议价，水库也会愿意来跟他们讨论。台电计算，翡翠水库管理局要求加收1栋大票3块的河水补偿费，换算等于1度电需要加收12块半，加上现有买电费用2块1，等于因能发电的买电费用达到1度14块6，无都同意。那坦白讲嘛，翡翠水库它的发电量确实也没有很多，可是这是你台电手上的筹码之一耶。你现在就是缺乏这些不排碳的发电设施的，结果今天又去跟翡翠水库要闹分手。学者警示，若台电真正甲翡翠水库分开有2大不利效果。头一是热天用电上侪时，供电紧迫时会减少一个。机动高闭环机组，再再来是电力排碳系数无都降落来，对出口企业不利。水管局研拟的耗水补偿每立方公尺3元，是参据经济部耗水征收办法之标准拟定。双方经过多次的协商，台电仍坚持不予补偿。耗水费征收对象是耗用水资源，发电的尾水它是存在下游堰坝，供那个民生来使用，并没有这个耗水的问题啦，所以我们建议还是依照现有的一个合约方式来处理。翡翠水库管理局说明，每一摆紧急支援台电的临时调度发电，水库就要在真短时间内帮超过真侪民生用水需求的水量，下游无用的地存遮尔侪排水设施，只好可以流入去河川海内。所以水库参考监察院查核意见，希望向台电的临时调度发电扣一个河水费。记者综合报道。唔知大家敢捌看过画面内底这种规片的芦笋咧？有民众去买芦笋，所发现讲，这买转来的芦笋头前看到是一支一支的，不过后壁却是连做规片。民众都烦恼讲，这敢会食哩咧？学者讲，这种变形的食落口感是较无共款，不过对健康并无败害。买转来芦笋变到后面一看，一支一支的芦笋煞变做规片的，民众感觉奇怪，也烦恼敢是买着变异的物件。实在来到种芦笋的田来问，农民讲这种状况加减会发生，若是雨糖加过，就较会出现变形的芦笋。我们不会出货，它就是田间的格外品，甚至如果是扁平状的，我们自己也不太会吃。家己大学食物医学教授指出，芦笋生长的过程，若是拄着环境的变化，亲像天气也是病虫害，拢会造成这款状况。虽然食起来无安全的问题，不过口感嘛会较无共。在台湾，我们称之为芦笋的醉化。那一般来讲，它都在生长的时候遇到一些环境的问题啦、环境的压力的这些问题啦，或者是病虫害的问题啦，应该是没有什么安全的一个疑虑的。农民表示，这种变形的芦笋，除了口感较无共以外，要下泡的时阵，其实嘛无好处理。所以，若是有这款芦笋，伊拢袂交出去，大部分家己食较济，因为市面上较看袂到，所以对民众来讲，才会较罕见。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
来看有一个食到90岁去参加今年大港开唱的阿嬷，即马伊是唱甲抓袂掉哦。今仔日受到大港乡乡的邀请，伊去大碧湖棒球场为比赛开球。领队讲，邀请阿嬷主要是想要制造话题，甲结合在地。而且阿嬷伫咧现场骹手扭捏，真有活力的模样，嘛是想要鼓舞大家勇敢追求梦想，其实是无分年岁。会场进前先甲球员做阵练习，90岁啊去参加大港开唱，伫网络庆行的大港阿嬷伫金鸡，19营中一个大港雄鹰邀请，伫高雄定情湖球场开球，是正罕见的高龄素龄开球来宾。阿嬷穿90岁的球衫，球投出去，全场甲伊拍波啊！少年做惯势啊，无感觉啥啦，袂啦，艰苦啦。明年敢搁会去跳舞啊？唔知呢，明年的代志也唔知呢。啊，有想要去吗？有机会袂。以前中华职棒抑个阿锦赛顶比赛开球来宾，大部分拢是明星，或者是黄连芬、王政治等各界的高人。杨武炎是中职第一遍有高龄素龄开球，大港去年就邀请102岁宋江定赛区开球，19对阵的乐天桃园2024也不邀请98岁国军英雄开球。是因为一直强调属地主义跟在地结合这个部分，所以行销团队就觉得这个是跟我们创意，然后跟在地结合这个部分是有连结的，好，所以我们立刻就想要邀请阿嬷来参加这个开球的仪式。阿嬷伫比赛前抑个专工去做头章，过去2礼拜抑个家己做棒球伫厝门口一直练投。90岁啊，也是真有活力的大港阿嬷，对音乐节棒球赛拢真好奇心，积极的人生态度也感动并且鼓励真侪网友勇敢对梦，无分年纪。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气象署讲拜三进前各地拢真好天，不过要注意拜4、拜5风面渐渐活来，东北季风增强，水汽会变较高，较会落雨，尤其是西半部要注意会落雷公雨。礼拜东北季风减弱之下，各地气温慢慢来回升。南部内陆所在会来到33度、34度，日夜温差较大。花莲台东是有一寡零星啊落雨情形。气象署讲，到日进前拢是相关稳定的天气形态。也毋过23开始水汽会来咯，落雨机会增加。全台湾要注意局部阵雨也是雷雨。周4、周5锋面逐渐接近并通过，并伴随东北季风增强，而到了周6可能还有华南雨区通过，因此到时候在西半部各地都有一些下雨机会，特别在西半部地区可能雨势或是可能甚至有些雷雨发生的机会。气象署提醒讲，19到21，全台湾的天气虽然稳定，不过受到长影的影响，北海岸东半部甲恒春沿海无冰晶。宜兰苏澳也有台东、兰屿拢已经出现1.5公尺到2公尺的悬影，海边的作业请要注意安全。另外，23方面接近，各地除了要注意天气的转变，台东地区也无排除有小雨发生的机会。记者综合报道。明仔天气写款，随来报你知。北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33度。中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30度；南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32度；东部地区上低18度，上悬29度。咱来看外岛地区，18度至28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 AM 新闻，稍等下请继续收看台湾技术铺。我是丹尼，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